不是我自己造成，只是不难受，总是心情上扬，按下了快捷按钮，很多心思微笑着要才能坐你来咬，不会介意对你猜得太久，爱你太久，经常说不过去却也太过混乱，吃了输了不恨的人还要骂我混蛋，怀疑我跟你的关系只是单纯玩玩而已。